才是六十经典之最，最虐人的歌唱综艺。走过台式六十，六十年的经典里，最虐人的歌唱体验，无疑是《百万大歌星》。独特歌词填空的挑战设计，观众想往下唱，却没有副歌词，严格到歌词差一个字都不行。流行金曲关关难过，让观众纠结不已。但当时许多音痴却因此圆上了歌唱节目的梦想，所以它不只是最虐心的歌唱节目，其实也是最佛心的歌唱节目。你是